108年全国运动会将于10月19日至24日在桃园市举行。彰化县政府9日在彰化县立体育场大厅举行授旗仪式。县长王惠美期勉选手发挥水准，超越自我，为彰化县争取最高荣誉。我们的这个选手们都能够呢全力以赴突破自我，再创佳绩，为自己、为教练、为我们彰化县争取最好的一个这个成绩哦。那我们呢也会继续再找社会各界的资源一起来挹注我们的运动赛事，让我们的选手能有更好的这个待遇，不用担心他的生活，能够这个全力以赴为我们地方来争取最好的一个这个福利。期许真的当然是可以为我们彰化县继续就是培养一些新生，培养一些新的选手，然后再去创一些佳绩。这样，王县长颁赠绩优选手奖助金598万支票及加菜金暨集训费52万元。彰化县议会也致赠加菜金15万元，勉励选手们全力以赴突破自我，为自己也为彰化县争取最好的成绩。公益频道张华云彰化采访报道。